从吃货变厨神，给你美味料理省资源。我书里面有一道下酒菜麻辣鲜蛤，今天把一样的食材加上低卡蒟蒻，不只可以当成下酒菜，也是低卡的清爽料理。准备一点蒜末和葱花，再将小黄瓜切成丝状，摆盘备用。接着准备一锅滚水，将文蛤肉汆烫一下，再放入蒟蒻球烫煮1分钟，然后泡冰水冷却。沥干后加入葱花和蒜末和所有的调味料。瓦萨比、辣椒酱、砂糖、白醋、香油、白芝麻和少许的盐巴，搅拌均匀就可以盛盘咯。文蛤蒟蒻微微的香辣感，搭配小黄瓜的爽脆，非常美味哦。好咯，美味上桌咯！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哦。